那时候可清楚了，他那时候我都上锁，他肯定没看我一张照片。他平时不盗你个号啥，不登你 QQ 空间看看呀？你问他敢吗？行，那现在咋整啊？走啊，咱别管他了，自己玩挺好的。明天早上走吧，搁这等一宿啊。他愿意钓鱼钓呗，咱俩不是在这陪着他的吗？走吧走吧走吧。不是，你这什么事儿啊？干啥的？进来。我进去干啥去？哎，你像大蛆似的，你快点儿，你进来。不是，嗯，哎呦我的妈，像鬼似的。谁像鬼？你快点儿，外面都是蚊子。你把这玩意儿拉上，那就没蚊子了啊。不行，拉上我害怕。咋的？拉上我害怕。真的，你现在瞅瞅你自己，你像鬼似的。怎么瞅我自己？你要是嫌蚊子多，你把那灯关了啊。那我更害怕了，这里面太封闭了。我看看他，哎，你赶紧换。别找仙女啊！咋的？你姐要换衣服。换呗。给这头也拉上。啊。换呗，你俩就换呗。我这不弄好了，待着吧。有鱼吗？有啥鱼？钓一天了，你也不是没看着。这塘里没鱼啊？我怀疑这塔对呀、啊，这塘里我怀疑没有鱼。这塘里有没有鱼我不知道，那是。老妹儿可能是没有，啥意思？啥意思？钓鱼需要耐心，老妹儿需要等。但是如果说塘里没有鱼，也没有老妹儿的情况下，你也不用等。啥意思？就鱼塘鱼也没有，我说钓一天鱼没有，等一天老妹儿也没有。闭嘴！闭嘴！是这意思吗？闭嘴！饿不？欺负人呢？饿不？你说饿不饿呀？等一天了。对面农家院随便点啊，姐夫请，去吧。我他妈点死你了！不是，你多点点啊！你等会儿，你别吵吵。你不用手机，不用手机，报我名儿行。去吧，多点点啊！整个全羊啥的。闭嘴吧你！